再厉害的咳嗽，今天教你一个土方法，别再傻傻花钱买一堆药了。不管你现在有没有咳嗽，这条视频你都要认真听，因为甲流、新冠又开始流行了。记下来以后，咳嗽不用老往药店跑，买一大堆药了，每次都花个大几百。大家好，我是张瑞医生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很多实用有效的土方法反而很少被大家注意。今天你能看到这条视频，说明你真的有福气。我要教你的这招是既便宜又实用的方法，你学会了，记得别急着划走，一定要留下一句谢谢，这也是为自己积攒福报。如果你一直咳嗽不停，就像《伤寒论》讲的寒饮服肺，中医说寒则温之，意思就是需要用温热的方法来调理。你可以试试用5片生姜、5颗去核的大枣，再加上1小把带须的葱白一起煮水喝，坚持喝上3天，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你都记住了吗？